今天各位小伙伴不光可以在这边学习到在饲养之前如何去做好评估的知识点，也可以更好的去让你在饲养之前做更好的准备，去选择适合自己饲养的宠物。大家好，我是董老爹。现在正题开始，说评估项，第一类叫个人评估，整体分为1、2、3、4、5、6一个中心点，大家就可以完全按照这个方式去来评估自己的家庭跟自己的时间跟自己的情况。第一点，家庭环境。作为上海来说，我住在上海，家里的平方数都不会非常大。我说的是绝大多数，就基本上就家里不会非常大的一个情况下，我建议还是养小型犬，因为它的活动空间跟活动的一个量并不是很大，适合我们城市里面饲养的人。如果你是极个别的有这种土豪豪宅的话，那你养中大型犬也是可以，但是一定要考虑一个问题，它的运动量会非常大，那你必须得考虑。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掉毛。中大型犬的话，90%以上的狗都会掉毛，那么你一定要把这个给考虑进去。如果你对毛发过敏啊，或者是你讨厌掉毛的话，那你一定不要去这样子去饲养，那你肯定会到最后产生非常多的一个烦恼。然后呢，是否与老人同居跟孩子，那我还是觉得就是说，不要去隐瞒在自己养宠物的一个现象。很多人就是说家里人不喜欢养狗的，但是自己喜欢，然后先买回来再说。我觉得还是先去跟这家里的所有家人去沟通，这样的比较好。这个可以通过慢慢的沟通，慢慢一段时间的去交流，可以改善的。所以说，我觉得这样子才是一个比较妥善的一个做法。第二点，一定要去考虑你自己工作时间跟你业余的一个碎片时间。如果你是养一只小的贵宾、约克夏马尔济斯、西施这一类的话，那相对的话用的时间不会太多。因为你至少不要给他这个下去跟他去奔跑2个小时或者3个小时，甚至更长的时间去要陪伴他去玩耍，让他的体力消耗跟他的兴奋度去消耗，不需要。那你如果是养这种长毛犬类的小型犬的话，那你一定要去考虑你会有梳毛的一个过程。我不建议去狗的拿回来长了毛的去剃掉，或者是做好美容的就做成很短的那种。那如果是有一定长度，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好好的去梳一下毛，也可以促进你跟宠物之间的一个关系跟情感。空余的碎片时间也是一样的。第三，家中的过敏史，这是我在工作室里面顾客还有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的一点，就是说自己都不知道自己过敏，等养了狗了之后发现自己其实对狗是过敏的。那么这个在养狗之前一定要去考量这一点，然后去做一个调查或者去检查一下都可以，不要以免了你拿回来了再去发生这些事情，你把狗给遗弃掉呢，还是送掉呢，还是怎么样？其实都很烦恼，这不是一件好事情。第四点，支出成本预算，这个就直接跟金钱挂钩了。狗要吃狗粮，要吃营养品，吃零食，有些人还买各式各样的零食或者是主粮跟换着吃，不管是好还是差，它都有一个成本。那你就是说，在这个之前你要考虑好，养中大型犬的话，那开销肯定会相对比较大一点。小型犬的话，它吃狗粮少，一袋狗粮可以吃很久，但是大型犬的像拉布拉多、金毛加、阿拉斯加这种吃起来是以盆来算的，所以说这个一定要考量了，不要养了一只拉布拉多，然后觉得它费用很高，然后没想到它原来是需要花这么多钱的去饲养，还要洗澡做护理啊什么，然后到时候又是很厌烦的。我现在所说的所有的一切，都是希望大家去在饲养之前做好评估跟心理准备，不要去养了之后觉得这个烦那个烦，这个开销那个开销，3分钟热度这样去饲养狗狗或者是猫猫，这样你没养基本上1、2个月或者是几个月，你就会去送人或者是弃养，或者是直接丢掉。我碰到这种情况实在太多，我天天都在跟顾客去交流这些事情，不希望他们碰到这些问题或者去做这样的事。第5点，怀孕啊，我就在这边粗略讲一下，下次会具体把怀孕的这件事好好去说一下。上面几条的话，到时候如果你们看到也可以留言，你们现在特别想听哪一条，我也会具体的开出来做一个视频。怀孕的话，保险一点，你做一个检查，狗也去做一个检查，其实是根本没有什么任何问题的。据我现在了解，包括我碰到的，我这边每年都有很多怀孕，然后生下孩子，然后生下来的孩子就跟狗子在一起玩的。我是拿事实的真相
跟大家来说，我碰到的就是这样。到现在还有人在怀孕跟生孩子，天天还是和狗住在一起，也没有事。那我就是说，在这个上面足够去了解这方面的知识跟常识，然后去了解清楚，这是一个最关键的。不要自己到时候这个信息看看那个信息看看，然后引起自己恐慌，到底养还是不养，或者养了之后害怕，到底送人还是不送人？这种情况我都碰到过，我从业这么多年，我都看见过。所以说，我是想把自己这些想法跟看法是说出来，分享给大家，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家人意见想法跟这个已经说过了，其实相同的，希望大家去跟自己家人去沟通。有很多家人父母是不喜欢狗的，也不喜欢猫的，但是养了狗养了猫了之后，他们反而是非常爱的，甚至比爱自己女儿儿子都爱自己家里狗。那么这个其实就是一种心理的状态，这可以去协调跟父母去沟通的。这个不是说是因为吵架，或者是慢慢的让他去看到这些事情，或是了解到这些信息，他们会改观的。然后呢，我想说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中心点，我画星星的就是自我心理准备，这是最重要的。因为现在每年大概全中国弃养流浪的狗大概有几十万只吧，这个我大概看到的一个数据。其实说实话，我看到这个数据，第一挺震惊的，第二说实话是心里说不出的一种滋味。我觉得就是说，你居然养了它是一条生命，你一定要对它负责。如果你想养它，你一定要做好你的心理准备，就是说你要去负责它10几年的一个生命，因为它在你的人生道路当中只有10几年，甚至更短。但是对于他来说，主人就是他完全的一生。所以说，我拍这个视频，然后开这个频道，也希望能呼吁更多的人在饲养之前三思再三思，评估，先从自我评估，按照我这个方法去自己好好去想想，拿支笔记下来或者拍张照片都可以。然后你自己去想想，跟家里人讨论一下，然后再考虑去买不买狗，养不养狗。如果这些都不满足，或者是出现了问题的话，那我劝你不要去养，因为这是一条生命。再说的俗一点，积一点德。如果你遗弃一条生命，或者是他因为你受了伤害的话，我觉得因果吧，我相信这个，所以说还是帮自己积点德，积点福。下一期视频的主题是宠物评估。最后我想说2句，希望我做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参考和借鉴，也希望大家多多转发、多多评论、多多点赞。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谢谢大家，下期视频见。